隐藏在新竹大圆柏后方的飞龙肉圆，已经开业几十年，是新竹人十分喜爱的老店。半个拳头大小的肉圆，有着软 Q 的外皮，内馅选用偏瘦的猪后腿肉和夹心肉，以红糟腌制，红糟香气衬托猪肉鲜甜，还包入新竹特有的葱与栗子，具有在地特色。低温慢炸的肉圆搭配店家的蒜蓉酱汁，再来一碗口感扎实的手工贡丸汤，让人十分满足。店内只供应贡丸汤和肉圆两种餐点，但人气长红，想吃的话手脚可要快一些，来碗可就吃不到了呢。